咳嗽别担心，3个方法止咳又化痰。这条视频啊，坚持看完，对于咳嗽老不好的朋友啊，真的管用。那为家里人呢，咱们也收藏起来吧。今天呢，娄医生就给大家分享这3个方法，大家对照着看看。咳嗽啊，分3大类。第一个呢，就是咳嗽伴有咳痰的，痰又比较稀、比较白，舌苔呢是比较淡、比较薄白的，这种呢就叫做寒咳，可以用生姜、苏叶泡水喝。第二一种呢，就是有湿血的痰，同时呢还有舌苔白腻、大便偏软，这种情况呢就可以试试用陈皮茯苓泡水喝。第三一种就是咳嗽伴有咳痰，但是痰黄而且又比较粘稠，同时啊还有一些喉咙痛、舌头红、苔薄白，可以试试沙参麦冬泡水喝。这3种方法啊，可以帮助您尽快的止咳化痰，大家不妨试一下。关注我，带您了解更多的健康知识。